股强大的魔气就是从里面发出来的。给给，一定是魔将，西河有危险，快进去。西河，你没事吧？啊！齐恒，你干什么？他根本不是齐恒，他是虚无。不用着急，我这就送你们进去，找禁制殿战士。你这家伙竟敢！幸好及时清醒过来，不然……但如果不趁现在带走元素核，以后就再也没有机会了。可是……妖辉，你不进入记忆空间将他们唤醒，他们就会被困在那里，永远消失。哟，这不是大名鼎鼎的电战士吗？齐恒这家伙到底在哪里？还有，我们不是在金元素遗址吗？为什么会突然出现在这里？这里并非我们刚刚所在的地方，看起来似乎是另一个空间。啊？什么地方？什么空间？总之，这里不是我们应该在的真实空间，要想办法出去。啊？主人，他就是虚无。管他虚无还是实无，我绝不原谅毁掉龙息之树的家伙。火焰之枪，这里是主人建造的记忆空间，凭你们这样的攻击根本不会对主人造成丝毫影响。那就用土元素力量来对付他，大地震颤，土电铠。怎么回事？我们运用不了元素力量。他说的记忆空间是……这里的一切都是齐恒曾经经历过的，虚无根据齐恒的记忆创造了这个世界。使用不了元素力量了吗？好像更好玩了呢。岳峰小姐！小鹏，你干什么？这只是过去的记忆重现，即使你现在救了他，也是……我们刚来到这里的时候，我看见齐赫拼了命的想要救这个女孩。小心！也许这个女孩，这里的一切对她来说都很重要。我就说她不是坏人，哪个人会为了救一个小女孩，救一只麋鹿连命都不要了？也许她抢夺元素核，是为了不让姬氏变成现在这样。给给，要是我也会不惜一切代价保护龙息森林的。有什么话，留着下辈子再说吧。是他们救的你吗？以前只有我一个救不了你，但是现在不一样了。顶不住了，超星龙骑武斗变身。天军凝聚，金殿铠。
新界殿战士，我来帮你们。好，下。齐恒，齐恒，你这家伙终于出现了。这里是虚无创建的世界，但也是我的记忆世界，它能限制你们变身啊，我也同样能解除。超级龙骑武斗变身。然后看看出剑台，武之剑战士，现在到我们反击了。禁制殿战士，你重夺身体本可以一走了之，竟然会为了救他们而回来，真是愚昧。不，我是为了打败你。如今我拥有两颗元素核，而你只是没有实体的意识。放肆，虚无主人的力量你能驾驭得住吗？那就试试吧。天魂长驱，机神降临。暴风金剑王，雷霆金剑王，金刚金剑王，大地金剑王，啸浪金剑王，我云金剑王，穷奇擅长空战，暴风金剑王，金刚金剑王，雷霆金剑王，你们尽量用远程攻击牵制他。明白。嘿，闪耀剑云，往哪儿看呢？对，电光石火。不许对穷奇大人无礼！你的对手是我们，大地之王，冰雪飓风，火焰，白雪巨头，就是这招，还给你们！不行，必须得元素融合才能对付他。元素融合。庞大无比的力量，万刃天珠，太结束了。天刀，什么？
万刃千珠。耀辉，我输赢。为什么琼心的力量会瞬间增强？这只是虚无的一小部分能力，现在的他还不是完全体，等到他完全复苏的时候。你，可恶，接下来就是你们了。天刀超星龙息，毁灭吧。你目标是要回他们。王哥，小心！开门！可恶！超星龙骑，武道变身，燃尽黑暗，剑剑开。剑之殿战士，耀辉，你单体极殿王根本不是琼琪的对手，如今还有希望击倒他的，只有裂空战神了。火焰燃尽，一神降临。火云机电王，耀辉，你体内的元素能量已经所剩无几，这样还要强行把我召唤出来，真是头铁啊。我绝不会就这样看着伙伴们被击溃。不愧是你，不愧是我选中的继承者。伙伴们，为了守护这个星球，跟我一起再燃烧一次吧。元素融合，骏驾飞机，裂空战战神，所有的黑暗终将被光明驱散。什么？差点真的被你们击倒了，可惜。小心！又是这招，为什么他的能量好像一直用不完？难道真的没办法打败他吗？可恶！只要虚无主人还在，这个空间还在，你们就永远打不倒我。万刃天珠，他说的没错，只要这个记忆世界还在，所有人都无法脱离。那只要虚无消失就好了，只要借助我的记忆创造了这个空间的虚无消失。住手！
器啊！那家伙想干什么？只要我和虚无同时消失，这个世界便会瓦解，所有人都会得救。真是出乎我的意料啊，人类！既然这样，你就彻底消失吧。这是。休想再一次镇压我！超星龙骑，这么快又见面了。元素核。到手了。七号，我们的力量已经不能继续对战下去了，必须撤离。风骑大人，那几个家伙又逃了。没关系，有什么比虚无大人苏醒更重要的？大家别慌张，快躲到安全区去！动啊，动一动啊！拥有了这股力量，我就能保护大家，保护这座城市了吗？哎，他所做的一切，只不过是想保护这个城市罢了。他应该没事，只是耗尽了所有力量，暂时昏迷了过去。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先回地心组织，五颗元素核都被夺走，必须先向执行长汇报。啊，对对对，执行长调查了虚无这么久，一定准备了 B 方案，没有 B 方案，也会有 CD 方案，总该有办法的吧？虚无大人，我们抢到元素核了。这就是水、土、金皇殿里的元素核。我感受到了里面蕴含的强大能量。主人的东西，你也敢窥伺？快把元素核给我，快！已经感受到了我的力量在渐渐恢复，做得不错，穷奇。这是属下的荣幸。最后一颗元素核必须尽快夺回来，我不允许任何意外出现。放心吧，主人，很快整个地心都会完全沦陷。